塑件需要长期保养，才不会产生白化老化的问题。 SCG 黑爵塑胶饰板光泽蜡，使用前摇均匀，适量倒于超细纤维布或上蜡棉上，均匀涂抹在纤维白化的塑胶饰板上，恢复塑件黑亮光泽。涂抹后可渗透塑件，达到长效保护。乳霜状保护膜可以停留在车上，不会滴漏到地面，吸收很快，推完不油腻。新车即可开始保养，延缓塑件老化速度，持续保持黑亮光泽。